春日。我能解释吗？好狗难当。东阳。嗯。去阳台帮我拿一下扫把。好嘞。这人的身上的药丸，这门打不开，应该是石头卡住了，有点力。不行啊，啥也不是。哎呀，看吧，是不是推不动？过来一起子，准备啊，一二三，用力。哇，推开了！来，还有一点，加把劲儿！一二三，好烦呐、还治不了你了。欠天的。好凶，太恐怖了。叔叔，你东西掉了。小朋友真乖。正道的光照亮了。他个狗大汉吗？爸，骂我干嘛？下次捡的东西回到家再说。好好好。笨，走，回家。哎，钥匙嘞？不知道啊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享受着你的温柔，不怕寒流。你推开我伸出的双手，你手吧。爸，钥匙。你怎么早说？是你让我捡到东西回到家再说的。啊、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哈？去把小鱼的水换一下。一天天耍着我干。小鱼呢？我操！完球了。有了。我太机智了。我能狡辩吗？爸，我饿了。那你先去把饭煮着，等会我做菜。行。插头也插了，这是停电的吗？爸，停电了还怎么煮饭？站在杆上开火啊！懂了。你说啥？突然有没有感觉好热？还好吧。啥东西烧起来了是不？
Thank you.